那么为了强化花莲县内医护收容量呢，县长许正蔚指示了相关业务单位准备加强型的防疫旅馆，用于收治轻症病患。县长许正蔚在卫生局副局长钟美柱的陪同下，也特别前往加强型防疫旅馆来进行视察，完善隔离者的照护网。花莲县境内防疫旅馆总房数为187间，现住人数为164人，空房数为23间。新增加了加型防疫旅馆采类医院模式，总计有56间，两人一室，可收治112人。有玻璃花莲医院护理人员进驻，入住者以18岁到65岁无慢性病者为主，每日进行血氧监测器和定时量测量温，确定身体的健康状况。防疫旅馆的部分，有总数有稍微做调整，因为我们多了一个加强版的防疫旅馆，这个是从防疫旅馆我们把它提升为加强版防疫旅馆，所以就抽离了56间的这个房数来到加强版防疫旅馆，所以我们现在防疫旅馆一共有187间，那现在一共住了164人，还有空床数是23床。那加强版的防疫旅馆现在已经建制完成，那一共是56间，可以收112人，那现在还没有移进去。为什么要有一个加强版的防疫旅馆？第一个，因为现在我们的这个确诊阳性人数，今天增加，而且明天或许也会再增加，所以对于我们整个医疗能量，不论是北区、中区、南区，对于整个医院端负载非常非常的大，所以希望把这个负载量降低。所以这个部分未来会把阳性确诊是轻症而有无症状的部分，65岁以下、18岁以上的这个轻症无症状，经过医师评估，可以这个拉到我们加强版的防疫旅馆。花莲县政府表示，目前停课校内确诊案例皆为日前框列的个案，卫生局对奥斯卡美式餐厅以及慈济院内感染两个传播链已经掌控，并且全力防堵扩大感染的可能。自4月2号开始，已经发出4363则细胞简讯，并且加强环境清消，也请乡亲不要恐慌。县的徐政委也呼吁乡亲做好相关反应措施，疫情尚未完全解除之前，防疫绝对不可以掉以轻心，以保障你我的健康安全。记者钟华报道。